美国侦察机下次再抵近袭扰时，我国该如何反制？为何说最好的办法就是不管它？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自疫情以来，美国侦察机的动作是越来越频繁，接连抵近中国大陆侦察。最近的一次距离浙江温州海岸仅仅只有 73.1 公里。据悉，一架美国特纳克斯航空公司的 CL-604 侦察机在前往台海以北的东海空域进行侦察，靠近中国海岸线后，通常会下降到5000英尺以下，甚至1000英尺左右，也就是在300米左右的高度，利用低空优势对我国进行高强度抵近侦察。在两国关系日益紧张之际，美国仍然没有停止挑衅我国的举动。侦察的次数增加不说，距离也越发近了。今年9月份，一架美国 EP-3E 侦察机就曾飞抵距东南沿海的海岸线 88.5 公里左右。此次侦察机 73.1 公里的距离，又一次刷新了美国侦察机对中国实施侦察任务的最短距离。当美国侦察机下次再抵近袭扰时，我国该如何反制？或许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就是上去拦截它，绕着它进行铜滚压坡度和摇尾，甚至会学习俄罗斯的巴伦支海手术刀，如果还不行就击落它。可是这真的有用吗？先从拦截上来说，如果近距离拦截就能让美国感到害怕，下次不敢来了，恐怕美国侦察机早就在世界上销声匿迹了。这种拦截实际上世界大部分国家空军都能够做到，不是只有美国侦察机会到处飞，连我国侦察机也一样。用拦截的方式没问题，但不能形成实质性的干扰。可如果不拦截，美国就会越来越肆无忌惮。因此，拦截的作用就是让对方知道，倘若再来挑衅，我们就不客气了。俄罗斯的巴伦支海手术刀从细节上来看很可能是个事故。苏27当时刚装备苏军不久，就算要碰撞，也不会舍得用新战机来撞。更何况驾驶该战机的飞行员也有鲁莽行事的前科。在该事故后无论是苏联还是俄罗斯，其拦截机都没有近距离亲密接触过。至于能否直接击落，美国、苏联都这样干过。但是飞机飞出去不久就都没了联系。对此，双方形成了一种默契，只要不进入领空就不击落。这一点也是目前世界各国进行处置的底线。击落的方式只在万不得已的情况下进行。各国都清楚，一旦击落就会有很大可能直接引发战争。再者，美国如果使用的是民用侦察机，上面没有装载武器，我们还不能直接将其击落。对付美国侦察机的挑衅最好的办法就是不管它。我国可以加大军民融合力度，用民用无人机竞赛的方式来遏制这种行为发生。以无人机对侦察机，如果美国民用侦察机还敢来，我们就出动几百架无人机对其进行全方位无死角跟随。要是出了事故，就只能怪美国人开飞机水平不行。这才是最有效的反制手段。之前美军机接连抵近，我国人还曾抱怨过中国军方只知道警告。这么说来，我们还错怪解放军了。美国再次传来噩耗，巨型经济飞船成功发射，触地炸成碎片，功亏一篑。后脚为什么中国人就在庆祝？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12月10号，长征11号运载火箭在西昌卫星发射中心点火起飞，引力波爆高能电磁对应体全天监测器卫星被送入预定轨道，发射任务取得圆满成功。截止到目前为止，长征11号火箭共完成了9次陆地发射任务以及2次海上发射任务，创造了11连胜的佳绩。值得一提的是，本次发射共有3大亮点。其一，长11火箭首次打通了固体运载火箭在海洋生产以及在陆地发射场发射的流程，这意味着以后东方航天港固体运载火箭生产基地在能够服务于海上发射任务的同时，还能够服务于陆地上的发射任务。其二，长11火箭首次承担国家空间科学探测发射任务。其三，此次发射是海洋固体运载火箭生产基地测试的第1枚火箭顺利升空。
这次的成功发射意味着我国科技大爆发。长10一火箭未来将会在航天领域大有可为的同时，也与美国在科技上的发展形成了鲜明的对比。在我国此次成功发射卫星的前一天，美国刚传来了噩耗，星际飞船的测试以失败告终，在触地的瞬间被炸成碎片。美国 SpaceX 是专门从事航天科技的一家科技公司，猎鹰9号系列运载火箭就是该公司研发出来的。12月9号进行的纯宇宙飞船的测试，未来真正的发射将会和猎鹰9号系列运载火箭搭配使用。一直以来 SpaceX 公司就获得航天发射的竞争优势，因为该公司在运载火箭第1级的回收技术上就有着世界领先的地位，使用该技术就可以节约大量的成本。这一次星际飞船测试的降落模式跟猎鹰9号系列运载火箭的第1级就非常的相似，按理来说并不会出现什么事故，可这次却栽了个跟头。SpaceX 公司这些年来在星际飞船的项目上是投了不少人力物力资源。如今星际飞船刚触地就发生爆炸，一度影响该项目的进度。该公司对星际飞船项目的期望非常高，认为这款多用途运输工具在未来能够为月球甚至火星的探测提供非常重要的帮助，却没想到现在遇到这么大的挫折。这前脚刚来个噩耗，后脚中国科技就有了重大突破，开始为此庆祝，不禁让很多美国人觉得中国人这是故意的。美国一直引以为傲自己在这方面的成就，现在却被这次爆炸事件打脸，反而中国科技却接连传出好消息。至此，在中美关系越发紧张的背景下，实际上不管我国这次是不是故意的，我国都打了个漂亮的翻身仗。哪怕在科技领域还是与美国有一定差距，但起码证明了中国在不断进步，而美国却在打破自己在这方面所谓的优势。美国 NASA 捕捉到嫦娥5号，为什么美国人反倒心虚了起来？监视目的曝光，敬请关注本节目了解详情。嫦娥5号探测器在近日成功着陆，这不仅意味着嫦娥5号的挖土之旅又前进了一步，而且也成为了继嫦娥3号、4号之后，中国第3个成功实施月球软着陆的探测器。然而，美国 NASA 捕捉到月球上的嫦娥5号，美国宇航局几乎却是在同一时间对外公布了嫦娥5号着陆器的轨道画面。据悉，这是美国 LRO 月球勘测轨道飞行器所拍摄的，是一次过顶观测。这也就说明 LRO 的轨道就在嫦娥5号的正上方，全程监视着嫦娥5号降落月面。画面中，嫦娥5号的着陆点清晰可见，周围3个小型撞击坑却离嫦娥5号非常的近，在10米到20米的距离。嫦娥5号是降落在风暴洋位置，但是在几个小时之后就被美国探测器过顶观测。显然，美国方面估计早就知道了嫦娥5号大致降落的位置。要知道，只有提前知道参数，美国探测器才能够过顶观测。经过了解，美国 LRO 探测器是在2009年入轨，至今已经工作11年之久，可以说对月球上也进行了比较完整的研究。在嫦娥3号、4号任务中，美国 LRO 探测器也对着陆点进行了观测，一方面是对着陆时扬起的地球尘埃进行观测，另一方面实际上也是在确认探测器是否安全着陆。只是这次与嫦娥3号、4号不同的是，分析认为，美国除了在对自身进行研究之外，其实有一个更深层次的目的，也就是此次监视嫦娥5号着陆点的重要目的，窥视中国的软着陆技术。上述也说过，嫦娥5号周围有3个小型撞击坑，通过分析可以看得出，这3次软着陆的位置都选择了3个排列最近的撞击坑中一个平整场地。至此，从这个细节也就能反映出中国在软着陆方面的技术状态。反观美国勘探者号的软着陆位置是在其中一个撞击坑内部，所以足以说明其精细避障算法与中国的嫦娥探测器不同。如今，美国想通过观测嫦娥3号、4号以及现在的5号着陆点周围的参照物，以此来判断避障的算法。
至于为什么这么做，虽说美国是全球首次登上月球的国家，在第一次登月后，该国又因为先后进行了6次登月，从而稳定了自己在国际上霸权的地位。但就现在来说，再辉煌的成就也都是50多年前的事情了。与我国现在靠周围参照物判断精细壁上的算法不一样的是，阿波罗登月最后软着陆全靠宇航员肉眼识别，是人工操作。如此一来，与其说美国探测器全程是在监视嫦娥5号着陆点，倒不如说是在窥探中国软着陆技术。毕竟现在的美国在这方面的技术状态跟50多年前是完全没法比。美国并不能保证今天的自己还能登月，因此他们从未在如此心虚的状态下监视过我国的某个方面。